大家好，欢迎关注胡侃汽车，我是老胡，又到了老胡问答时间了啊！咱们的粉丝啊问了不少问题，那么今天呢，老胡就挑一些有代表性的问题啊，给大家说一说。起亚 K 三手自一体，奇瑞艾瑞泽七 CVT， 长安逸动手自一体，这三款给推荐一款呗？家用车要省心耐用。这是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呢？两个自主品牌和一个韩系的合资品牌选择问题。起亚 K 三呢，我们非常熟悉啊。韩系车虽然品质和耐久性还有认知度啊不如日系和德系，但是这几年呢，它的这个进步啊确实也挺神速。加上最近啊，韩系车的这个市场认知度和这个竞争力啊有所下降，各地啊给出的这个新车优惠不少，而且二手车这个价格啊也下调了不少。从这个角度上讲呢，性价比还是不错的，艾瑞泽七和这个长安的逸动呢，都是咱们自主品牌的翘楚啊。奇瑞这几年，我个人认为啊，风头不如吉利和这个长城啊。像这两种车呢，实际使用感受也还可以。但是三选一呢，老胡的推荐是起亚的 K 三，大小正好，而且的配置相对来说也挺全。最主要这个车确实相当省心，将来卖的话也会比两个竞争对手能多卖一些钱。从这个角度上讲，老胡推荐 K 三。荣威 RX 五跟吉利博越哪个会好一点？自主品牌的 SUV 啊，现在卖得非常好。您说的这两种车呢，销量排行榜都很靠前。这两种车的颜值和这个品质呢，在自主品牌中呢都属上乘。类似的这个竞品还有什么呢？哈弗的 H 六。长安的 CS 七五和广汽传祺的 GS 四，单纯从博越和 RX 五啊，二选一的话，我个人认为啊，博越可能内涵做得更好啊，吉列博越的做工啊、配置啊相当的高，荣威的 RX 五呢也不错啊，尤其是咱们这个马云啊强势入主这个荣威品牌以后啊，它这个竞品的这个竞争力啊，还有这个颜值啊，还有这个保值率呢。也是上升状态，实际这两种车真的很难选啊。老胡的建议就是看外观吧，你喜欢哪个就买哪个，没有错。好，今天的老胡问答呢就到这儿结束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跟汽车相关的问题想问老胡，可以关注我们公众号胡侃汽车，点击并在下方留下您的问题，老胡会在下一期节目中为大家做一一解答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们吧。